大家都知道，火星和地球都在绕着太阳在公转，公转的同时，两者的距离是不断变化的。最近的时候大概是5500万公里，最远的时候超过4亿公里。在距离比较近的时候，可以花费较小的代价，将更重的探测器送往火星。今年，也就是2020年，火星和地球的距离相对来说是比较近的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将更重的探测器送往火星。这也是为什么我们选择会在今年进行发射。